阿那东巴东，乌嘎咪达玛东西那刚来的时候，他这个动直接阿可以进到腹萨腔里面达鲁去。玛丽纳斯干，欧巴埃当阿巴，阿那东巴东，乌嘎咪达玛东。加拿大，阿萨卡达鲁玛丽斯法拉，欧巴埃当阿布农，伊沙米不好意思，你说呢？他那个是怎样？他这边本身的张力有大一点，然后呢，他伤口真的太大了，所以之前第一次在做伤口真的太大了。我看你好像也愈合了吗？没有，前面这边好了，是后面这一块。那黑的是怎样？做第二次的皮瓣移植，那可能目前考虑的话，就是会从腿那个地方往上拉。哦，从下面的腿把皮往上拉。对，本身愈合的速度就没有很好。对。焦糖，黑的那是皮烂掉的吗？对，它已经坏死了。坏死啊！等下可能这个地方拉上来去做这个部分缝合。我从下面把它皮拉到上面。对。阿奇啊，吃喝啊，蛮正常。好，下我回来。主要是有两个部分，一个部分是把它的直肠，它的肛门口的地方当初受伤以后，它是可以缩进去的。它第一个部分，他上次缝那个是缝几针啊？好几针哦。刚刚一旁，这里、这里、啊、这里，整个都是。比较没有弹性。皮是盖在上面，它那个凹进去的地方，它是没有办法鼓起来的。东西。